你听过最响的声音是什么呢？是电钻钻起的声音，还是隔壁家小孩的哭声？其实这些并不算是高分贝的声音。今天我们就来一起听听5种世界上最响的声音，一起来感受一下吧。看火箭升空是一件激动人心的事，然而听火箭发射的声音却是一件令人崩溃的事情。火箭发射时的声音达到了160分贝，这会击破人的耳膜，造成物理损伤和不可逆转的耳聋。那我们的宇航员怎么办呢？别担心，太空飞船的设计使外部噪音水平降到了约20到30分贝左右，就如同你家小猫打呼的音量。鲸鱼会唱歌，而且是很好的歌手，但如果你太靠近它，你的耳膜可能会被震裂，最糟糕的情况甚至会导致肺部破裂。蓝鲸不仅被认为是体积最大，也是声音最响亮的哺乳动物，它发出的声音可高达189分贝。方圆1500公里内都可以听到这动听的歌声呢。炮火不仅杀伤力巨大，它那震耳欲聋的声音更是不可小觑，它的音量大约为130分贝。这已经接近人类可承受范围的临界值，这就是为什么所有现代军队中必须使用特殊的声学保护。当然，这还比不上原子弹的威力。据科学家估计，1945年美国陆军在日本广岛和长崎投下的原子弹就达到了250分贝，这音量足以使人死亡了。然而，还有比核爆炸更加致命的声音，那就是1883年在印度尼西亚发生的喀拉喀托火山喷发。这也是人类历史上火山爆发最严重的一次，距火山喷发点3500公里的澳大利亚都能听得一清二楚。而且火山爆发产生的声波在地球上盘旋了4次，根据科学家的计算，这音量达到了300分贝。最后一种也是大家最常听到的声音，就是雷声。相信每个人都有半夜被雷声吓醒的经历。那这个声音到底有多大呢？最大的雷声可达到180分贝。但是雷声并不会伤害我们的耳膜，因为雷声发生在遥远的天空中，需要长途跋涉到达地面，而且还会向四周扩散。等它到达我们的耳朵时，音量已经被大大的减弱了。听完这些最响亮的声音，耳朵会不会有点受不了了？那你认为哪些高分贝的声音最让人难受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与我们分享哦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。如果您喜欢我们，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或在下方留言点赞、转发和收藏。